而且你跟那穿皮鞋的呀，好漂亮，好看。哎，阿姐，啊，如哈少打。啊，你怎么老头这么穿给火火？你不能啊！你现在那个心脏可疼了。你别，我觉得不怎么相信，赶紧走路还一号一号呢。去远去了。别等了，跟那啥了。那俺们是出租车吧？今儿干啊？干啥去的？来，老头儿给你，给你们。拿着，拿。看不他们打麻将呢？我哪打麻将啊？我妈要回到有什么是吧？应该是花椒肉。事情打过了，转个资源去。骗子。是的，就是给这个证的，给个证的，我回头要把旁边把我那个尾翼旁边把长得像梗一样的啊，整了，这里花我好漂亮，给整好的。阿伯，你不能在外头跑，晓得？他一个打方卡的时候，你说的话，我哥哥是整的话，来帮走过后了就整了，其他事情你别管了，是的。这个是方便的。放的嘞，我的听到你，听到你。你呀，这个不在你用，叫我发起给你嘛。给我用一阵。而且你跟那穿皮鞋的呀，好漂亮，好看，真漂亮。而且你这个鞋真好看。阿米好，阿姐好。我把鸭子点了。喵啊！跟你开玩笑，跟两不说你们如果着火了呀，跟两不说一年就能够发酵就能再保起。多小姐。剥玉米，我大姐好会剥玉米啊！而且你个包子根手疼啊，手个疼。手咋要死啥子？个疼，挥一下。个疼。不疼哈。你背一下子，吸一下子给我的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丽丽，这个是我大姐。我大姐刚吃完午饭，她每天在家里面无聊嘛，然后就会找一些事情做，一般的扫扫地呀、干活呀，反正很多事情她都会干的。啊，阿米，哎，姐，大姐说这里掉了，让我捡起来，好啊，放里面了。我大姐很懂事的，跟她说什么她都会听，好好说的话她都会听。我婆婆他们在家可能就是时间长了，然后没有那么大的耐心，可能会经常就是语气不好，然后她就会有一点不开心。而且阿妈在家里个想你啊。哎，分得这么清楚啊！哎呦，老头子，那个啥嘛，头嘛得舌头干么，吹的有个么少？哦，不。你们俩是互对战，我不做这个，我是互主这的。就是咱们家没有钱，那没办法呢。那个长江后浪推青浪呢。那日后好，你们两个人就要跟我们走呢。阿姐，我走了啊，拜拜。我们走了啊，我们可以吃就可以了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嘞。好，我们走了，拜拜。